这个一个月一次的香调，时间很少，但是想做的很多啊，就是我们能够一个月见一次，希望能多做一点。那我刚刚听深眼这样交通，反正我就是先提醒在座所有的弟兄们，向深眼大哥学习啊，就是主日去聚会，你轮到是鸟看弟兄，请你们就练习深言，写一个鸟看纲要，好不好？哦，就是你看深言就把这一周的，这个第五周的信息就很简单，写三个点。那你假如是这一周在你所在的区负责做鸟看，你就照这样写一个鸟看纲要。哦，你看你只要这样讲，我看就是一炮而红啊！哇，怎么刚得救的弟兄变作这个大弟兄了，好不好？那你假如是准备深言两分钟到三分钟的，你就可以练习像深言弟兄的这三个点呢，你取一个点。取一个点，比如说你就用马可福音11:17，哎呀，圣经说主的殿要成为万民祷告的殿，我这一周读晨兴圣言，我看见这个意象，然后你就讲第一个点，大概在三分钟之内，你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的深言供应圣徒们。好，那今天晚上最主要两个不单，第一就是要提醒弟兄姊妹，所有现在主对我们所说的话，都不只是为着让我们明白，因为是一个世代的终结，所以所有的话都是为着实行的。所以我们特意在这一次特会，用上一周的晨兴圣言跟这一周的晨兴圣言，我们的不单就是想提醒弟兄姊妹，你要从晨兴圣言里面摸着一个实行的点，好不好？我们不在乎研读多少东西，在乎你在这一天里面摸着一个点，你去实行，主就会祝福你了。所以我们第一个提醒你要做一个忠信的奴仆，精明的管家，你需要做一个按时分粮的人。你只要去按时分粮，你就是忠信的奴仆，你就是精明的管家。那我等一下要进一步告诉你说，就着这一周你去按时分粮，你要先分一个粮，就是要陪你的小羊或者你的同伴，这一周分一个粮，就是要他与你过一个祷告的生活。这一周的粮啊，按时的粮，就是人人要起来祷告。你去不用太拉到古早远创世纪，也不要拉到将来的永远启示录，这一周你就去陪他读主的殿要称为万民祷告的殿，你就用这一节提醒他，信了主耶稣以后有一个最大的权利，就是你能够过一个祷告的生活。而基督徒的祷告有四个层次，你看他现在光景，你跟他讲四个层次里的一个，第一个层次啊，叫做求救式的祷告。哎呀，实在压得喘不过气了。人家蔡正林弟兄昨天加班到从苏澳回来，中华民国铁路局帮他开一辆专车送他回来啊。你们知道吗？昨天多伟大！港务局的下班，整辆车里面只有一个蔡正林，所以昨天晚上他就坐了专车从苏澳回来了。那我信我们蔡弟兄一定在车上喊救命啊！主耶稣啊，救我啊！亲爱的朋友们，有时候我们啊，真需要主祝福。我这一次一来就跟一对夫妇吃早餐，他就一吃吃晚餐，他一吃眼眶就红，他说我最近不想起床，因为我腰很痛，我也不晓得要怎么祷告，他需要的就是求救式的祷告。第二，
所有的祷告都是为了应验。所以弟兄姊妹，你我从年幼开始起来爱主过教会生活，你一定要练这一个叫做得答应的祷告。那刘穗弟兄建议我们所有的人，你应该有一本祷告账簿。那我希望你列一个祷告账簿，在你的祷告簿的第一页写这四句话，好不好？写这四句话，请听。第一句，你们得不着，是因为你们不求。来，弟兄们附送。你们得不着，是因为你们不求。好不好？你今天晚上回家设一个祷告簿，第一句话写：主耶稣，我得不着，是因为我不求。好，第二句，你们求也得不着，是因为你们妄求。来，姊妹们附送，我们求也得不着，是因为妄求。好不好？在你的祷告簿写第二句，你绝不要祷告中乐透，中了也是麻烦。你一定不要妄求啊！你不要，孩子程度，就是读某一个，花莲女中啊，花莲高中，你不要说，哎呀，主啊，但愿你让我儿子去读台北建国中学。我跟你讲，你去让他去读了建国中学，可能就忧郁症了，怎么样？你要得不着，是因为我们不求；求也得不着，是因为我们妄求。所以第三，你要在你的祷告簿上写第三句很重要的话：叩门就给你们开门，祈求就给你们得着，寻找就给你们寻见。来，我们一起附送好不好？叩门就给你们开门，寻找就给你们寻见，祈求就得着，好不好？你回家查一下马可福音，叩门就给你们开门，寻找就给你们寻见，然后祈求就给你们得着，好吧？你的祷告簿写第三句话，然后你一看最近都没有得答应，就是你没有叩门，你没有好好的祈求，你没有好好的寻找，好不好？那当你有这一个祷告以后，还要记第四句话，你要说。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好不好？再写这一句话，你祷告主耶稣，我需要一本恢复本圣经，虽然还没有拿到，你要相信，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好不好？你们今天晚上有没有被我们小姊妹这一首诗歌刺激啊？有没有啊？然后一个姊妹写了两节诗歌。洪恩啊，要不要跟他挑战一下？主耶稣啊，下一周我就写第六篇的诗歌。阿门不阿门啊？洪恩，你今天晚上要相信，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因为你有宏大的恩典啊，好不好？所以弟兄姊妹，我们要彼此得激励。我从今年十月十号开始写诗。为什么你知道？那个礼拜六，我们会所全时间忽然传一首诗歌给我，这个耶利米书内在意义，忽然就传一首歌给我。我一唱，我说：“主啊，人家才25岁就写诗歌了，我跟随你47年了，还没写过一首诗歌。”哇！那一天我因为要去土城有一个服事，我就停在马路上啊，先按个赞给他。后来越想就越这个不爽快，为什么他25岁写得出诗歌，我64岁还写不出诗歌？感谢赞美主！我那一天下午回来以后，我就创了我的第一首诗歌，写出来我还到会所还给我们万弟兄看。主啊，你曾在经上呢，然后这个描绘先贤古圣，他们是属天赛成云彩，也是什么什么，我那天在会所跟我们一个同伴蔡弟兄两个唱得很兴奋，然后他告诉我说，你这个调好是这个616首的调，调能传世啊，曲就容易，词就容易传世。我就用对调，所以那天也很引以为傲。
然后自此以后，我就像上周我就一周写了10首诗歌，李福民的导言被讲，我就写他2节诗歌，然后李福民的壮年般无忧无虑无病无灾，我再写他1节诗歌，反正光李福民的话，我就写3首诗歌，一看李福民的话来，我就帮他写个诗歌，我就没有勇气投稿说，福民啊，这个兄长纪念你，我送你3首诗歌啊。那我昨天才发现，福民弟兄做了2首好诗歌呢。耶稣我太阳，唯一的太阳，哇，是福民弟兄做的。还有一首《自从国造会与成何等美》，哇，也是福民弟兄做的。所以我昨天脸书一看，好兴奋，因为我一直在查考，所有诗歌的原作者创作的过程，哇，马上开我的档案记录进去，好不好？弟兄姊妹，我们希望我们都能成为一个享受主的人。那这一周最重要的粮，就是我们要来建立一个与主往来的生活。所以祷告第3就是个人私下属灵情深的祷告。可能你没有事了啊，像正林弟兄根本现在是一帆风顺，诸事顺利，没有事了。正林弟兄还叫说，主耶稣我爱你，我深爱着你，无你活着枉然失意啊，没事了，儿女孝顺。像我们伯家弟兄是不是6个还8个？六个诸事顺利啊，都很快乐。还是要说，主耶稣我何等的爱你，主啊，谢谢你让我每一天呼吸天上新鲜空气，好不好？我们这一周来大家勉励都建立祷告的生活，你有个人祷告的生活，你才有可能有份于时代的祷告啊。我这一次来，我就摸着马太6章时代的祷告乃是个人的。父啊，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这是个人的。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你们所需要的神都必加给你们，这是个人的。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要建立个人祷告的生活，好不好？然后当你往前可能像喜年他们有一个小区，他们就在应验马太18章的祷告，地上若有2个人和谐一致，同心合意，在我的名里求，凡他们所求的，我都必给他们成就。亲爱的弟兄姊妹，你要经历这一个，你要去经历小区的祷告、小组的祷告。我曾经有一段时间3天内被房东要求搬家，3天哦。感谢主，我那一个主日还去聚会，去聚会。聚到一半就想到下午要搬家不晓得要搬去哪里，就是不知道，就是要我搬家就不晓得搬去哪里。我说主啊，怎么日子这么过啊？感谢赞美主。后来就通知说李秀莲要晚一天来那个房东在台东他就会晚一天上来交屋就变礼拜一搬家就可以了。感谢主，聚会到一半了，我姊妹打电话来，她说3楼邻居啊觉得你做人不错，她就把她房子让给你了。她就把他们，我住2楼，你知道我住2楼，然后3楼邻居跟3楼屋主租了3楼，然后她就下来告诉我姊妹说陈先生做人不错，我就把我房子让给他了，我今天下午可以搬去桃园。感谢赞美主，我居然会回去帮他叫一辆车，马上帮他搬家。然后他搬完以后，我主日下午2楼搬3楼，然后隔天那个台东房东来，爽快房子交给他，交给他以后他就卖给别人，
卖给别人呢，那个人花了100多万装潢好以后，他妈妈不想来住，不想来住，然后就说：“陈先生，听说以前你是住这里，你能不能把它买过去？啊、哦，我听说你以前出了一个价，你只要再加一点，我就卖给你。感谢赞美主，我只加50万，他花100多万。我后来说，那我就这个价跟你买，好不好？”谢谢你，谢谢你，进来留守。10年后，我又从3楼又搬回2楼来。你不参加教会祷告聚会，我跟你讲，那天回家你就准备流落街头了。我每一个地方都看了，就是找不到。但是感谢主，因着我们爱主，因着我们爱邻舍如同自己。哎呀，来了叫好爽快，从来没那么痛快，不用叫搬家公司2楼搬3楼，全体总动员就搬回，然后我就快乐过了几十年的这个甜美的生活，好不好？所以今天晚上希望你记住这8句话：你们得不着，是因为你们不求；你们求也得不着，是因为你们妄求。所以你要相信，叩门就必开门，寻找就必寻见，祈求就必得着。你要相信，信是得着的，就必得着，好不好？那你操练这4层的祷告，第一，求救式的。我们没有一个人刚强到永远不需要求救式的。你们说红爱好高强啊，还需要求救？他儿子跟他抢手机，你就非求救不可了，对不对啊？求救式的祷告，得答应的祷告，情深的祷告之中，我们都能有实代的祷告啊、哦！所以你们接着这一个就回家看就可以。晚上还有4位弟兄可以给我们有点分享。阿门。